谁开的车？不知道。谁开的车你不知道？我是路人，路人有什么关系？而且我是绿灯，他是红灯。我问你啊，这辆车是不是你的？是我的。刚刚是不是你在开车？是，警察就说你打到现在了，有什么好的？老板娘，你别老板娘了，直接拿掉，好吗？都没打出去。开一下啊，坐好，坐好，坐好。我喝酒了，喝了一瓶啤酒。